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法人有喜，我是交友特派员小陈。我们今天呢是来到了重庆璧山，为什么到这儿呢？是因为我们的男嘉宾啊是一位土生土长的璧山人，而且呢是一位非常有上进心和事业心的标准八零后。他究竟是怎样的一个年轻人呢？我们先通过一个短片来认识一下他。大家好，我叫吴江啊，出生于1986年。我目前是处于一个离异状态，与前妻是在2014年左右结的婚，2019年离异。具体的原因就是，可能一个是生活习惯不太一样嘛。我这边的工作的话会熬夜，然后他这边的话是长期处于一个待业的状态，然后实在是无聊吧，应该是，然后就打麻将吧。然后也找他的父母劝过他，比较内心那些也劝过他，但是这个东西应该是改不了了嘛。然后后面就觉得，确实这个东西没有办法再过下去了嘛。好，然后孩子这块的话是一个男孩，7岁，好，现在读1年级。然后这边是我们是协议离婚嘛，自己离婚了之后自己又买了一套房子啊，然后两室的，可能有70-80个平方吧，不到80个平方。目前我的择偶要求的话，就是因为毕竟离过一次婚了嘛，表面的东西不是太看重，比较适合过日子就可以了。年龄的话在35以下，身高的话在155-165这些都可以接受。如果对方这边有孩子的话，是女儿可以接受，儿子的话暂时这边我是接受不了，没有什么不良嗜好。反正黄赌毒这块的话肯定是不能接受的。男嘉宾的择偶要求：一、年龄35岁以下；二、身高1.55米到1.65米；三、如果女方有孩子在身边，希望是女儿；四、无不良嗜好。大家好，我叫张雅欣，今年32岁，老家是四川广安的，现在是定居在重庆。本期找我女嘉宾张雅欣，32岁，身高1.62米，职业暂时待业，婚姻状况离异，儿子跟前夫。目前在重庆主城有自己的住房，有一个代步车。目前暂时属于待业的情况。我这个人不喝酒、不抽烟、不赌博、不打牌，平常的生活是非常健康的。之前有一段闪婚，就是因为年龄比较小，那个时候20岁，因为他一直不上进，没有上进心，然后让我看不到希望。也经常的吵架，所以我们就离婚了。我们有一个儿子是跟着我前夫的，是一直跟着我前夫的。我们现在呢是来到了璧山的一个公园哈，今天天气也非常的晴朗，为我们今天男女嘉宾的见面开了一个好头。那现在呢，我们先有请出男嘉宾和他的亲友团，有请。走出，走过了，来推一下。这三位今天的这个妆容打扮，我看都是精心的。到底谁是男嘉宾啊？哪个是男嘉宾？主持人排名。这边。来，主角挨着我，你稍微让一下，好来哈，先说说看哈，你们对男嘉宾的一个评价，因为毕竟从小一起长大的嘛哈。吴江啊，对工作肯定是没得话说的哈，踏实肯干，比较吃得苦，领导是比较放心的哈。做饭很好吃，还是，做饭还要吃，我们经常过去吃。川菜，对，基本上家常菜。看来我们男嘉宾不仅事业上面哈很有自己的拼劲儿，在家里面也是个贤妻良母，好的，非常贤惠的男嘉宾哈。像这种男人，我觉得应该电视机前的女嘉宾应该有很多都是比较中意这种款的，所以你要保持你的这个优势，典型的重庆派儿咯。好的哈，我们节目不知道三位以前看过我们《凡人有喜》没有？看过嘞。我们节目一开始的时候哈，一般男女嘉宾在见面的时候都要有一点小浪漫啊，小惊喜。但是我刚才好像在停车场，好像男女嘉宾是不是已经？对了一下眼了，你刚刚看到女嘉宾没有？看到她后背嘛，没看到人。看了一个背影哈。对，比如发型啊、穿着啊、身材啊什么的，是不是你喜欢的？都还比较得体，10分的话打8分了。那还是不错的，这个分还有点高的。那我们在见面之前呢，其实是有要设计一些环节，让你们两个比较有轻松一点哈，比较浪漫一点来见面的。但是因为女嘉宾已经知道穿这个颜色衣服的是男嘉宾了，我觉得三位想想看怎么来设计一个。当然我们把衣服换一下嘛，我们那个就是到时候女嘉宾来过来猜一下，我们把口罩戴起，你看看要得不？那也是，刚女嘉宾可能也没有看清楚你长啥样，衣服一换估计就分不清楚了。话不多说，男嘉宾和亲友团就开始脱衣服换装，准备要跟女嘉宾玩一场猜猜谁是谁的游戏。那么女嘉宾会一眼相中今天的男嘉宾们？
好，有请张峰。Hello， 感觉好温柔哦，好美啊，大长腿哈。好的，来，女嘉宾，我们上前走两步。好的，三位，我倒数三二一，你们可以立即转身，好吗？三，好，二一，请转身。开心开心啊！有没有想到女嘉宾其实就在站在身后的，喊着流水、哎、在旁边看你们看了很久了。哦，女嘉宾可以做出你的选择了，去吧。可以摘下你的口罩吗？可以。接下来，你的选择是接下自己的口罩，还是不接自己的口罩，去接另外一个男嘉宾的口罩呢？不想接，不想接，不想接，不想接自己的口罩。那你不想接自己的口罩，那要不要再去接一下下一位男嘉宾的口罩呢？也不想接，不想接。Oh no！ 什么原因呢？可能是……来来来来，三位稍等一下哈，来，怎么回事？怎么回事？怎么都不想接？发生了什么事情？不想个子高一点的。个子高一点的，你接的那个已经是他们三个当中个子最高的了。嗯，对啊。空身高。嗯。看到没？这个合适啊，他就跟男一样，确实。你对男嘉宾身高的要求是多高？170以上。那个男嘉宾好高。啊，这个男嘉宾有170啊。我感觉没有啊。有啊，我看，你今天这个穿的这个马丁靴。个儿高有多高？个儿的话有3-4公分吧。对嘛，男嘉宾这个鞋又没有、没有跟儿，你看男士的鞋都是平底的，它其实是170是肯定有的。哦，肯定有170吗？嗯，我是。你这样好尴尬哟，一个都不接，在现场三个男嘉宾好尴尬哟。少皮少死的，是吧？有钱成功了，反正成功。如果有170的话，我觉得可以，可以哈，嗯，可以了解一下，对嘛？好，不好意思啊，女嘉宾来了，好来。嗯，男嘉宾，我想问一下你的身高有170吗？净身高，啊、有是吧？啊，那可能刚刚是我误解了，我以为是没有170啊，我喜欢个子稍微高一点的。嗯，然后好，你现在愿不愿意接下自己的口罩？可以的，那就接吧。嗯。好的，来介绍一下。哦，男嘉宾你好，我是今天的女嘉宾，我叫张雅欣。张雅欣，好，来，你来说，自我介绍一下。啊、女嘉宾你好，我是今天的男嘉宾，我叫吴江。印象的话，感觉男嘉宾还是比较成熟的那种，嗯，比较随和，7分或者是8分吧。女嘉宾对印象呢？嗯，刚才呢有一个小插曲，我好像看到其实男嘉宾当时有点懵哈，虽然我其实也有点懵，尴尬了，对，挺尴尬的。之前评价他的背影嘛，觉得他的这个着装是你喜欢的风格哈。嗯、那在接下口罩之后，嗯，你先评价一下对女嘉宾的第一印象是什么样子的？如果10分的话，又能打多少分呢？8分吧。嗯、啊，那应该还不错哟哈。啊。第一感觉的话，应该是看起来还是比较温柔。嗯，好嘞，两位亲友团说说看，对女嘉宾的第一印象怎么样呢？还行吧，我只能说，还行吧。还有点勉强哈。嗯，还行。我还是89年的。89年。我以为还比，我想还比还大。89年。哦，可以呀，89年的可以去勾搭了。啊，你们都是觉得年龄看起来大，其他都觉得还好是吗？关键是要你觉得可不可以？我觉得。要啥个美女？谈不上那么样子的时候可以去接触，因为你说实话，你就头见一面，你就都抬起胆子去。哎，因为你见第一面，说实话，你能说个啷个嘛？你能评价个啷个嘛？都看一眼，你都晓得个啥子吧？各位观众晚上好，欢迎收看今晚的《凡人有喜》，我是情感观察员肥桃。男女嘉宾一见面就非常的尴尬，我也是万万没有想到。我们的女嘉宾啊，作为一个30多岁的成熟女性，为什么会如此任性的啊？一见面就不给男嘉宾面子哈，口罩我不想摘下来，因为她没有1.7米。
女嘉宾是我们的老熟人了，一年半之前呢是来过我们的节目的啊。我在想，这个当时呢也是牵手成功了哈、啊，没有想到兜兜转转又回到我们的节目当中啊。但是这个相亲的经验值呢也是没有增长哈、啊，所以一开篇就让现场的气氛一度十分尴尬。那么今天的相亲过程会如何？大家看一下女嘉宾的这个高要求、严标准的表现，就知道今天的相亲肯定不会是一帆风顺的啦。一杯药酒百草香，治病养生保健康。风寒湿痹、筋骨疼痛、肾亏腰酸，妇女气虚血亏，请用鸿茅药酒。鸿茅药酒始于1739，精选67味道的药材，经过671项质检把关，匠心传承280余年，值得信赖。喝药酒选鸿茅，百年鸿茅，品质如金。养肺正当时，气短喘咳、干咳、痰黏，您需要注意补肺。补肺益气，治疗咳痰喘，请用养无极牌补肺丸。组方源自600年前永历前方，精选6味中药材秘制而成，药量足，药劲强，药效长。关注肺健康，中药补肺丸。好的，两位都已经见面了。刚才呢，确实是发生一点小插曲，因为女嘉宾可能目测男嘉宾的身高没有达到他的理想的高度，而私底下沟通了之后呢，其实发现这是一个小乌龙，男嘉宾身高是有170的哈，所以呢哈，这些刚才那个误解哈，我们就翻篇了，好不好？那既然现在已经见面了哈，又在这么美的地方，接下来的相亲怎么展开呢？男嘉宾有没有好的规划？好，男嘉宾哈，既然来到了你的地盘，这个公园也很美啊，现在天气也非常的好，你要不要先带着女嘉宾沿着这边的湖逛一逛，聊聊天好吗？可以。我呢是璧山那边土生土长的，你家是重庆的，好像是啊。嗯，我老家是四川广安的。广安的。我读书是在新疆读的。耶。你啥专业哟？专业啊，我读书是在那边读的。哦，你是、然后哦，你们自己来重庆发展，喜欢重庆。你父母在那边对吗？在那边读书。哎，对头，我父母他们是在那边定居了嘛哈。现在我是住那个 KTV 的，不晓得他们那边跟你说过没得？嗯，有说过。啊、我是那个专业是酒店管理专业的，然后之前我住第一个实习的那个酒店就是。它相当于是由 KTV 酒店所有的一体，好，让我通过那样我都接触的 KTV， 因为在那个时候来说，相对而言的话 ，KTV 的工资要比那个住那个的工资要高一点哈。然后后面我都就一直都接触的那个行业。啊、然后那边我们也是那个的，我们父亲也是走啊的。因为我从小就只有老汉儿吧，我从小我妈，哦，你那边四岁都走得还早是吧？嗯。哦。就是相当于是你父亲一个人把你拉扯大的啊。哎，对头。之前的话，那段婚姻是因为什么原因，然后导致分开的？过错嘛，肯定我觉得只要在一起，这个东西肯定都有矛盾，都有过错。反正我说的是很多很多的因素嘛，一些原因嘛，然后而且离婚是他提出来的，还不是我提出来的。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他提出离婚，肯定应该也有原因。他提出离婚，意思就是说，因为我。有时候回下班回家洗的嘛，比如说看到家里面乱啦、没收拾啊，或者是那些，我都会说晓得嘛。但是我就是那种说，我说的情况下我也会做好，然后他都觉得好像很烦那种，就是觉得你会听你会念那种，这都是他那个大男人，你是说些啥子嘛？我说你不上班你不做那个嘛，你最起码把屋头正常的要维持起走噻。好，他都觉得一个人反正你一天老是把他管到啊，把他念到啊，这种都是啥种晓得嘛？哦，你这边你看你方不方便透露一下你之前的一些婚姻一些原因呢？离婚的。我们属于三婚三离，所以说呢，他不是很上进吧，嗯，这样子让我看不到未来，所以就分开了。你妈儿好大了？嗯，4岁了。4岁了呀，没跟到你是吧？嗯，没有跟到我。是个弟弟吗？是个妹妹吧？弟弟。那现在的娃儿那边一块儿的话，相当于是你前夫的代你给生活费啊？嗯，生活费其实因为那时候。也有房子，我自己也有份的嘛，然后我是没有要，因为可能也太单纯了吧，那阵儿抚养费这一块儿刚开始的时候有给，然后也不多嘛，
就300多块钱，然后现在的话基本上没有给。我外儿那会儿的话，我们都是读书好多钱哈，比如说学费好多钱，或者是说生长感冒些哈，就是说比如说凡是花到娃儿身上的费用，我们两个都是平摊的。反正是具体好多我也不晓得，反正他一般都会跟我说噻，说反正一般我都是那种。那他这么说就是好多嘛？没，哎，一般还是不可能，我觉得这种一般还是不可能。好，然后在这种额外情况下，好，每个月还给500块钱的零花钱的，相当于生活费那种嘛也算。我觉得他太信任他前妻了，我担心的是他没有一个明确的具体是给多少，比如说啊，具体是2000或者是3000啊。这种就是由他前妻说了算，不是很，我不能接受这一块。经过一番简单的了解，女嘉宾心中充满担忧，那么男嘉宾心里又是怎样的感觉呢？总体感觉还可以啊，比较文静，看起来斯斯文文的，都还符合我目前的要求。看得出来男嘉宾对女嘉宾的好感在逐渐升温。由于此时已经是中午1点多钟，两人暂停了聊天。欢迎女嘉宾来雨山啊！谢谢谢谢帅哥带来的情感的，尤其是我们男嘉宾辛苦了，还有男嘉宾的亲友团。是哦，你们的辛苦哟。就在我们以为一切都会往好的方向发展的时候，没想到女嘉宾却提出了质疑。啊，吃饭的时候他交流的眼神也没有看着我，然后就是没有跟我交流。然后我觉得他的朋友哈、啊，就是亲友团特别细心，然后也问我要不要吃饭，然后也帮我盛饭这样子的。我觉得男嘉宾后面的话我感觉不是很细心，先给6分吧。我刚才呢得知女嘉宾呢现在对男嘉宾呢主要是有3点比较有疑惑的地方。第一点呢就是关于男嘉宾他要负担他的儿子的一个生活费的问题，是吧？那你觉得哈？你跟我们先说出一个范围，如果你们在一起了，男嘉宾给多少钱是你觉得 OK 的一个范围？他现在目前的一个收入状况哈是7000多到8000一个月。如果说男嘉宾他的收入是7000多的话，我有点不能够接受，他的收入太低了，7000多我就觉得，就自己养一个家庭都很难了，上有老下有小，对不对？我们未来我们的孩子。然后我觉得7000多我就没有办法说那个抚养费的事。那你觉得哈，你觉得你的未来的另一半，你觉得一个月的收入要多少是你觉得 OK 的？如果说没有孩子，没有孩子的情况下他的收入可以在8000，然后有孩子的话我觉得他总共的收入的话要在10000，因为还要出抚养费。所以你能接受的就是男方给自己孩子抚养费的每个月的金额是每个月2000，我可以这样认为吗？对。男嘉宾的经济收入说实话虽然不是特别高，但是我觉得也算不低了。而且有一个细节我想跟你先说一下，就是男嘉宾他其实有一段时间就是要给孩子买学区房，那段时间当时他是一天打2份工的，就是除了他现在本身晚上的那个工作以外，他白天还在做其他的工作。所以其实男嘉宾是有这种危机意识以及那种很能吃苦上进的那种意识的，他懂作为一个男人在这个家里面要担负起那种责任，所以他会让自己变得更上进，更努力的去挣钱养家。而且就我们所知哈，男嘉宾现在对目前是有一个很明确的规划的，他是准备自己去创业的，他也不仅仅只是满足于现在这个工作，知道吧？所以可能你之前没有来得及去问这个问题。他创业的话是做哪方面呀？我觉得这个具体的创业的细节你待会儿可以跟男嘉宾再沟通一下，是吧？对，你可以亲自，因为既然你比较在意这个问题，你就一定要当着他的面把这个问题面对面的讨论一下，是不是？好的，第一个问题我们就先说到这里。好，那第二个问题就是关于你说他在餐桌上就是好像不是特别主动，不是特别细心这个问题。他都没有跟我互动啊，就没有问我一些问题。他其实对我已经很了解了，为什么？因为我刚刚就是我们在湖边的时候，然后我都有跟他说我一些情况。他当时我都是我自己说的，他都没问过。其实你觉得对他不主动这一点，不仅仅是饭桌上，
就你们见面之后在湖边散步，你也觉得他不是特别主动、哦、对他都是不是很了解，然后但是我都说了一些我的情况。既然哈你觉得没有很多问题都问清楚，那我们现在吃完饭哈也吃饱了是吧，现在时间也足够了，接下来你就自己亲自去跟他面对面的坐下来，把这些问题你比较在意的这些问题再一一的详细的问清楚好不好。嗯，小陈，我现在的话想去男嘉宾家里去看一下可以吗？你想在家里面再跟他探讨这些细节是吗？啊、哦、当然可以，没问题。那我们现在先去找到男嘉宾好不好？嗯，好。好，来来来，女嘉宾有几句话想跟你说一下。男嘉宾啊、就是那个方便去你家看一下吗？就是可以啊，可以想更多了解一下。啊，可以可以。男嘉宾欣然同意了女嘉宾的请求，于是一群人又开着车转场到了男嘉宾目前居住的地方。然而走到男嘉宾的小区门口时，更棘手的问题出现了。我觉得好没意思，反正我都不想去了感觉。那现在男嘉宾怎么办？女嘉宾生气了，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呢。女嘉宾对男嘉宾目前的工资收入以及孩子的抚养费问题都充满了顾虑，但是她也不愿意就此放弃和男嘉宾的相亲，于是她提出想去男嘉宾的家里看看。就在我们一行人转场来到男嘉宾的小区门口时，女嘉宾却突然变卦了。我觉得好没意思。什么叫没意思？你觉得哪些地方感觉到没意思？就是我还问他怎么走路，怎么走，我又不熟，然后我也不知道他家在哪里。哦，你的意思是说他都没有主动跟你沟通这些事情，是你问他才答，啊、是不是这个意思？嗯，我说啊、怎么走，他拿着手机，然后导航嘛，他的手机，然后我肯定开车要看导航嘛，然后他都不听。我说你把手机放到这里，我自己来看吧，因为提前开车都要提前看的嘛。反正我都不想去了，感觉好像真的不是很会拉近距离的那种啊，或者是主动争取的那种。你这样嘛，因为之前一直以来都是我们在听你的建议哈，就你的对男嘉宾的一个看法。现在其实说实话，现在真的不知道你有这些想法，真的不知道，因为我不管你也好还是我们也好，都还没来得及跟他沟通，所以我现在先去跟他沟通一下，你在这等我们一下。然后我们再看他的行动、嗯、再来决定要不要上楼去好好坐一坐聊一聊好不好。嗯，好好，你等一下哈。女嘉宾责怪男嘉宾在车上不够热情主动的聊天，那么男嘉宾会作何解释呢？是这样的，因为刚才我在车上的时候有跟知道过，他是第一他是地方不熟，第二就是他的驾龄时间比较短，知道吧？因为这种情况的话，如果你去更多的去跟他聊天的，我怕的是出事，知道吧？我怕的是这种情况。所以你看嘛，我觉得真的这个是要沟通和交流的。但你这边一不说话，他那边就在哎想到乱想。对。他什么原因不说话？为什么？因为我怕就是说话之后，因为首先他第一次开这个路，又不熟悉路的情况下，我会跟他说会分散他的注意力。怕出事，我怕的是这个东西。但是说实话哈，吴先生，你今天有点太过收了一点，真的。就是包括哈，女嘉宾之前吃饭的时候也提到有一点，就感觉你的整个行动哈，没有你那个亲友团，也没有很主动的去问一下女嘉宾要不要添饭啊，要不要添点茶呀，要不要喝点饮料啊什么的，反而是亲友团在这个时候充当的那个角色更像男嘉宾一点，就是女嘉宾给我们反馈的意见。嗯，真的是有点紧张，这是我说实话，真的有点紧张。我给他解释的也是有可能你很紧张，知道吧？但是。我的解释只代表我的观点，我觉得最重要的还是你要自己去告诉女嘉宾究竟什么原因，是吧？哎，女嘉宾好，因为刚刚那个那边主持人我说了一下，可能因为你说你家庭比较短，晓得嘛，所以说我都不敢过多的去跟你说话，晓得嘛，怕的是你分心，晓得嘛，尽量少去跟你说话，因为路不是很远噻，一会儿就弄完，晓得嘛。我没想到那个可能那个细节可能都没我都没得到，晓得嘛。觉得你可以说出来啊，你说没有？你看第一次坐车的时候在路上就有聊天，因为后面。就他问了一下你的驾龄嘛，哈，然后你看后面第二次坐车的时候，我就车上我基本上就没有说话了，对细节没有太注意。你是觉得我开车不好吗？还是？不是，我是第一个路不认识。不是，我是说开车时间短。你的意思就是说我开车就是说驾龄短，是这个意思吗？对。是男嘉宾解释的是，因为听说你的驾龄比较短，他担心你开车。那你觉得我开车怎么样吗？我就是开得挺稳的嘛，然后在这种路况又不熟悉的情况下，要导航的情况下，所以说我就没有过多的跟你说话。我开车我以前都是开就是去我儿子那里啊，去看我儿子接我儿子都是我自己单独，然后我基本都是跑120的，不是，所以说这个
东西。对啊，现在的点，是因为沟通，现在的点并不是说我们质疑你开车不好，车技不好。现在的点是男嘉宾在给你解释，他之所以不跟你说话，就是并不是说他比较沉闷、比较闷不说，是因为确实担心你，因为他也不了解你之前。我也没有说啊，但是。那现在男嘉宾怎么办？女嘉宾生气了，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呢。对对对，你刚刚说的。你这么说吧，你觉得自己该不该罚？该罚，该罚。好，怎么罚呢？你说一个罚，他惩罚他的那个办法。因为我觉得这个其实不是原则性的错误哈，男嘉宾也给你解释了，我觉得我没必要就在这个问题上一直这样抓着不放。其实没有关系的，解释一下就可以了。啊，不用罚了是吧？不用罚。嗯，那好。听到女嘉宾说不用罚了，我真的松了好大一口气哦。今天这个事情发生的误会，其实我感觉也挺好的。他觉得是说有什么事我们就说出来，对不对？我们就沟通，沟通完了就 OK 了，对不对？对对对。但如果不经过这个事情，可能我到现在都不会知道。对，对不对？就是有什么都要说出来，双方都是这样子哈。哎，我觉得男嘉宾反省的还不错哈。那你反省是反省的，说了这么大堆道理，那行动呢？走走走，他去我家里面。赶紧带着女嘉宾去家里坐坐。我这个墙壁是你自己贴的吗？对啊。想想。我贴的，我跟我儿子一起贴的。我一进来哈，就发现男嘉宾的这个家好有意思哦。你看这个墙上贴的这些小花花、小蝴蝶，是吧？还有什么花仙子，这是谁贴的呀？这是我跟我儿子一起贴的。谁选的这个主题的画？他选的嘛，他在手机上选的。我觉得有一点幼稚了。那是因为他儿子选的嘛，所以肯定是小孩子的那个视角哈。是一个一个贴上去吗？对啊。一个一个贴上去，这种小花都是一个一个贴上去。对呀、啊，真的还是很有耐心的，是个好爸爸啊，愿意陪他嘛，反正就像比如说他功课做完，有时候你陪他嘛。男嘉宾带女嘉宾参观一下嘛。这如果是。比较小，就一室一厅。一个人住吗？啊。比另外一套房子要大一些是吧？啊，对，那个将近80个平方嘛。是两室的吗？还是对，两室，它可以改两，它送的有一个阳台，差不多可能也有这么大吧，只不过要长一点它的阳台。你今天在家做饭吗？只要不忙的情况下就是在家。今天好像你们亲友团都说好，你做菜比较好吃的嘛。还好吧。参观完房间，男嘉宾赶紧邀请女嘉宾坐下，还给女嘉宾斟茶倒水。喝什么？他还怕你烫口，所以用了水。谢谢。你辛苦了。没有。这样殷勤的表现，想必能让女嘉宾满意一点了吧？安顿好女嘉宾后，接下来就是更加难过的美人关了。女嘉宾再次提出收入和孩子的抚养费问题，男嘉宾的回答能让她满意吗？这边那个抚养费的话，就是没有一个数啊，就是具体的一个数字。对，因为我们之前协商的就是所有孩子身上的费用，就是不论是哪一种，只要是在孩子身上产生的费用，我们都是一人一半，就是这样的。其实这个费用的话，就是主要就是两点，一个是孩子的学费，生活费，还有一个就是生病住院。其实费用就只有这两点，其他的费用覆盖范围最多的话也就是2000左右嘛，因为当时我们都讨论过这个事情的嘛，这每个月基本上就是那2000左右。这个还有就是给到什么时候？总要有个期限吧，比如说人家是说一般是到18周岁嘛，对，18岁。然后有些你还就是结婚，他长大了之后18岁，十八岁还要买房买车，那个生孩子要娶妻，那个就是没有，我们在协议里面没有明确的规定，就是说要管这些东西，没有明确的规定。当时说的就是抚养到18岁，协议上面说的，孩子要结婚要买房买车那个东西，我觉得你有那个能力的话，你可以去帮助一下孩子；你没有那个能力的话，其实就跟我现在一样的。对不对？你自己有那个能力去挣的情况下，我觉得就没有必要去找父母要这个东西，对不对？比如说我差一点的情况下，比如说我首付几十万，或者说我首付多少钱，比如说差2万、差3万，对不对？我觉得作为一个正常的父母啊，子女去跟你开这个口，我觉得正常的情况应该都会给这个东西。我还是担心以后，比如说自己有了自己的孩子，然后会不会因为我懂了，你现在说我就知道你担心的什么了。他的意思就是说我。会拿钱出来给前面一个孩子买房，那么我们现在这个孩子呢，对不对？对，他应该是担心的是这个问题，是不是？对他应该担心的，他这样的时候我就懂了。那你这个应该，我觉得我都说了，这个是在我们能力范围以内的情况，比如说差的不多那种，1万、2万、3万那种，我觉得还是有，比如说儿子结婚那种，我觉得还是有必要去帮助一下，只要能力范围可以允许的情况下。你现在的话就是对未来的一个规划是什么样的？我的规划就是做娱乐行业。
如果疫情结束的早的话，应该今年就可以。啊，我们是做 KTV 的 ，KTV 酒吧就是这种。哎 ，KTV 酒吧。地图上自己再开。对对对对对对对。投资也是投入也是蛮大的，你这边的话、就是。投资的话，它是这样的，啊，投资分我们这边酒吧它投资分很多种，一个是出钱占股投资，好，还有一个就是一个人际关系的一个投资，比如说客源的一个投资，还有就是说技术入股。我们这边是主要是做我们是以管理的，就是管理和那个入股，因为我们这边的话就是这样，老板的话就是他什么都不管，他负责出钱，就是这样。相当于在这边出技术入股。对，就是这样。嗯，我就是心里面就像有个，就是说有个底。对，就是想有个底啊，就是说自己的后期的一个稳定的一个收入能够达到多少。收入的话，最低如果是纯技术入股的话，应该是在2-3万左右。啊，就是说一分钱不投的情况下。然后后期的话，你这边的话有考虑再要小孩吗？嗯，肯定会考虑，因为女嘉宾这边是不考虑还是怎么回事？啊，我这边就是要考虑啊，哦、所以才会。假如说以后的话啊，就是再要一个孩子的情况下，嗯嗯，我接受最低的收入就是，嗯，在10000的收入这个样子，除掉孩子的费用，这个是。哦，也就是在12000这个样子。嗯，应该是没问题啊，但是我目前的话现在是没有这么高的工资啊。对，我目前是没有这么高。你目前多少啊？目前在7000多到8000啊。就我们这个工作性质的话，应该达到女嘉宾说的这个12000左右的话，应该是没有多大问题的。到真正结婚生孩子的时候的话，这个问题都不是很大，因为目前的话但是确实没有女嘉宾这边提出来的那么高的工资，但是如果到那个时候的话，应该就没有什么问题的。回答我就是不喜欢那种嘛，就是未来都不知道寥寥无期，因为我也耗不起了，没有说画笔那种我就不需要了。然后说有条件太雄厚的那种，太雄厚也不算吧，过月1-2万2-3万那种，就是包光，有一个是包工的，他跟我一年的都是各自很大的这么高吧，差不多就这么高。外形不怎么样了，长相还凑合，非常凑合吧，但是就是也会煮饭，然后也给我煮过一顿饭，然后我就不想见他了。他直接那个奥迪有2台车，自己也是全款房。你到底内心深处真正想要的是哪个种呢？想要的就是，我觉得在如果说没合适的，我都会选择那个未婚的，因为他对我很，就是比较执着，然后也比较，没得任何跟我一样，就是单独的一个人，没得任何的这些一些琐碎的事情，可能过起来会比较轻松。哦，就现在你的追求者里面有一个未婚的男士，是你觉得比较满意，但是为啥子没答应他呀？现在？我现在还有啊，我现在还有 VIP， 我现在还有 VIP， 而且我还有一个相亲群，也是花了钱，然后去。我觉得找不到我的宁愿不找。现在有个 VIP 的 ，VIP 群也是重庆线下的一种相亲嘛。相亲群里头哈，相当于那些男士都是相亲群都认识的，是吗？哎，相亲群头有很多男娃儿，条件都比那好得很，好得多。比今天那个。哎。谈不上可惜嘛，这个东西反正顺其自然的东西嘛。嗯、虽然今天没有牵手成功，但是我也觉得没什么遗憾的，我也会找到一个更适合我的。谢谢。好，今天的节目即将结束，我是情感观察员飞桃。女嘉宾最后呢，在采访当中是爆出了几个惊雷哈，就是她对于整个相亲过程的自己的真实的看法哈。我觉得让人很不舒服的有两点，第一点呢，就是关于女嘉宾对待男嘉宾这个孩子的态度，她觉得你能不能够把这个抚养费给稳定下来，每个月最多2000。那么听了以后有什么感受呢？就是女嘉宾你自己也是一个母亲，对不对？你想想看，如果说有一个后妈是这样来对待你的孩子的，你作何感想？我觉得这一点就会让人觉得这个孩子的生死不重要啊，我跟你的生活才是重要的。但是一个父亲如果他连孩子都可以不顾，他又怎么可能有善意和爱心来对待你呢？
啊，这是第一个让人不舒服的点。那么第二点呢，就是女嘉宾为什么来上节目，是她想广撒网，就是要找出一个金龟婿。我就在想，那几个追你的大哥千万不要看到本期节目，你说看到了以后作何感想啊？他你一直都在骑驴找马。综上所述，我觉得女嘉宾呢可能温温柔柔的哈，皮肤也白白的，有些男孩子还挺喜欢你这种类型的。但是呢，做人一定要善良，善良才会让人变美。